大家好，我是东莞市建龙有压机械的何工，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滑台拼图液压机。这款是单工位单滑台的湿伏拼图液压机，操作呢会比较方便快捷，操作员不需要用手伸进去拿料以及放料，安全系数更高。除了这款单滑台的拼图液压机，我们这边还有一款5瓦灯双工位的滑台式拼图液压机，这里是我们的一个前操作岗位，在我们的机器正后方还有一个操作岗位。双滑台的湿伏拼图液压机比单工位的湿伏拼图液压机生产效率会更高。如果大家对这2款机器有兴趣的话，欢迎大家联系我东莞市建龙有压机械有限公司。